我们这个庭院风的这个缸啊，养水已经养了大概一周左右了啊。正好呢，我们今天啊买的这个鱼也回来了。这种缸啊，很多人建议养大鱼啊。之前还有很多粉丝小伙伴说养几条蓝瘦啊，蓝瘦确实是不行啊，在这种缸里面，因为有水草啊，有这个底沙水草泥啊。这个蓝瘦呢挺调皮的啊，它没事呢就爱捉一下这个水草啊，很容易啊就被全捉浮起来了。所以说我们肯定啊，这种有水草的缸啊，特别是这种矮根茎的牛毛草啊，我们最好啊还是养一些小型鱼啊，这样子的话这个缸啊我们也可以，对吧？然后我这里呢搞回来10条这个红鼻剪刀啊，现在呢因为长途运输的问题啊，这个鼻子呢没有发射啊，等一下我们放入缸内正常之后啊它会发射的，我们先给它过一下温，过一下水啊。看一下啊，这个鱼入缸之后就变成了这样了。你看，我看到有点不对劲了，然后给它打上了氧气啊。因为这个鱼呢买回来在路上就已经是3天时间了啊，所以说有几条啊好像出现一点问题啊。你看，这泳姿感觉都有点失漂了啊，失漂了就是它已经保持不了自己的平衡了，头朝上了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还有一条啊，就直接趴在缸里了，就这条，看到没有？就直接趴在缸里了。但是呢，总体来说还好啊，有几条还是挺精神的。就这条啊，不知道能不能撑得过今晚啊？没办法啊，只能打上氧气啊，看能不能拯救一下。我们明天啊，再来看一下这个缸啊，什么情况吧。